没有播用的需求。那如果说要活化它，必须完成一个管用合一的一个原则。那我们现在困惑的是，是不是请市府给我们一些指导，在这种管用是分开土地，跟建物是分开管理机关的状况之下，后续我们要怎么样来去操作？因为如果说就我现在我们能做的、能编列的预算，就是极力的去争取焕明新村完善封存，还有委外巡管的费用。那后续的活化事宜，如果说管用不合一，我们后续没有办法继续再推展下去。以上。主席、各位委员，这边是那个空军作战指挥部，法务组关上校。那针对那个贵局哈，针对这个有关军事单位尊重独立军事单位独立运作哈，以国防部军事管自己使用为优先的原则哈，那个本部尽表感谢。那不过随着科技的进步，军事设施的改建，除了防射之外，还有一些雷达线塔，还有一些炮台，雷达基地。那这个高度以及新建改建，这可能也是会涉及到一些军事上的需要。那这一方面的送审是不是可以，也是以尊重这个军事机关为原则？好，好，谢谢。其他还有没有？有没有那个第二部分？其实第一部分我文化局要回应的。主席，我先回应一下那个第二部分，那个国防部那边的那听到有趣，那原则现在也写在那个里面的嘛，所以刚其实你们要求的东西其实都在原则里面，就是你高度不能超过那个山路，那个是主要的原则，所以老师大概也都看到了，所以因为他们的范围大部分都在那个山路的背里面，那如果你要新建设施的话，你在高度的设计上有限制，那在这个原则里面也说明，到时候我们大概也会要求你们要送那个部分，那如果你没有违反那个部分，原则上我们这边都不会有太大的其他的部分要求了。那个针对那个焕明新村那个部分，我们有没有什么建议？刚刚提出来这些建物、土地、管用、将来的合一，或者是包主席哈。管用合一这个部分，其实在文资法里面没有规定。我要先讲，不是规定的管用要合一。现在有很多属于国产署的部分，要求文化局拨用，我们的立场是，是属于哪一个机关的，就应该由哪一个机关负责。文资法大概也是这样讲的，倒没有说现在的房子或是土地，像现在也有一个争议过两天可能还要请金老师帮忙。他也有房子是属于一个单位，土地属于另外一个单位。那我们的案例是两个单位都有责任，这是分不开的。你维护的责任是在两个单位身上，而不是一个单位。因为这是不能区分的，所以我们会以管理，以文资法的管理单位。机关如果将来不好好管理，两个单位我们都会去问，甚至有罚则的部分。我们文字法有给他们这个有经费维管经费编列的依据吗？这个都是公家单位嘛，这个可能有啊，那个都有啊。委员的部分应该都晓得嘛，就是说你现在是，就是我的对方啊，就审定了以后，他们文字法有相关经费，不是他的维管的经费要由他们相关单位自行编列。我知道我的文字法有给他们做依据吗？就是他将来在争取经费，像我们府内每一个单位，是啊，过他限制，就是这样啊。他如果现在编建设经费，这个赤字编这个，那将来这个怎么办？这是法定的经费，对不对？国防部应该也很清楚，那王慧君老师所属的学校都很清楚。他们确实可以依据这样去跟他们的主管的长官要求争取经费，不是争取，我就是说法定是不是非得编给他？不，他如果不编也没有规定，但是我们会罚他，就这样。这个就麻烦了，就像这个文字法，我觉得我们应该给人家一个依据了，就是说这个他要编，长官不给他，那罚要罚他，那这不是很矛盾吗？
这样听懂讲的吗？就是说大家都是小市民啊，不能一推二五六啊。就是我们既然审人家嘛，对不对？就是要一个制度完善，对我们这个文资会、对文化局，甚至对市政府都有帮助。那如果说他们都不利，他们都不修，无所适从，他想编嘛？那，所以我刚刚问就文字法有没有强迫他长官一定要给他编？那如果没有，你怎么罚他？那你又说你要罚他？我没有罚的条文啊。啊，不，这个我就要读。就是说有问题。主席，我念一下啊，然后第八条，公有之文化资产啊，由所有管理机关购编列预算，办理保存、修复及管理维护，这是第八条的规定。对，所以他们要就是拿这第八条，但是一般来讲哦，不好意思，国防部大概最近两年开始编呐、啊，以前大概十几年来都耍赖都不编。哦，朱忠孝他自己可以解释一下。主席还有各位委员，我跟大家做一个简单报告，因为这礼拜跟部座也参加了好几场会刊，部座都很清楚我们国防部目前的政策跟预算编列的状况。第一个是说，在我土地管理机关是我国防部啊政治作战局是眷地的状况之下，那他又具文化资产身份，那我们现在都按照目前既定政策去争取调查研究或者是整体评估的一个费用，就按照文资法的程序去做。第二个是因为现在换民新村土地管理机关不是我能够编列的经费是要按照公务需求，我想大家都是行政人员很清楚，你预算来源预算的编列都要有公务需求。那我刚报告了，我说公务需求是因为安置眷户，眷户也安置完眷户安置完走了，那这建设就应该要拆除点还给土地管理机关。那如果说按照刚指导是说，土地管理机关跟建物的管理机关都有共同责任，那我的建议是说，是不是有明确的法源依据来告诉我来去跟我们部内的长官做一个报告，哦，不然这个一直争执不下，土地管理机关也不收，我也没有办法去活化它，换民新村就一直摆在那边，久了就颓废掉了，就坏掉了。土地是台科大。是，那个房子是政府，就早期安置眷户的。跟主席说明哈，朱忠孝这边有一点点有矛盾。依照法令的规定，没有分土地或房屋的管理机关，其实没有明确的规定，所以我们才会依据这样两个机关到通知。他不是用土地或房屋来划分，它是所有或管理机关。所以如果你财产没移拨，我们两边都会通知。我的意思是说，我的需求已经没有了，我要编钱，这个我要去说服长官。对，这个我知道，但是有没有更明确的依据是告诉我说是有大家共同责任？就这一条。就第八条，主席，今天台科大有出席，我们是听看台科大这边的意见。啊，主席，各位委员，那刚刚孔子会已经说明说，我们台科大对于换民新村确实是没有公共需求。所以我们还是一样如果我们希望国防部分的权责一路管理换民新村，但是因为我们是土地管理单位，那当然我们也希望有诚意来解决这个问题。那目前在土地上实在也存在很多问题，它以消防来讲，它本身建筑就是很密集，而且巷道很狭小，消防车都上不上去，是台北市消防局列为消防车不可到达的救灾的地方。那另外以现在目前这个山上，它是常常有走山掏空落石的问题，那前阵子我想礼拜六也有民事新闻报道这些问题，那还有本身建筑它本身结构是非常不安全，它没有专门的设计跟规划，所以以建筑的安全来考量，那所以我们认为说整个有安全的考量来讲，这一部分换民新村我们没办法承受这么大的负担。另外，我们学校本身它是一个教学单位，对
所谓的一个修缮费，它和文化保存费用，它非常庞大。我们学校评估过，它整个焕明新村的维修费，光是修缮维修费就1.5亿。哦，那对我们来讲，我们也没办法负担，所以我们没办法承担这份的房子。以上报告。包主席，我来跟总长再说明一下哈，因为我们也接触好几次了。如果今天贵校对于房子没有需求，哦，那表示可能土地是不是也要做一些处分，来还给国产主，或是请哪一个单位来接受？我们也讲过好几次了。那没有需求的部分，请贵校赶快校会议决定，把它还给国产主，或是你要捐给市政府，赶快讲。那我们才有办法接收啊。那贵校又不把土地还，只是说房子不接收，这样不对欸。我想哦，因为我们当初在拨弄这块土地的时候，是依照国产法，房屋腾空净空以后才接收这块土地，所以我们跟空置部的一个协议也是这样子。那现在是因为文化景观进来。那所以变成我们学校跟我们当初拨用的方向是已经改变了。所以你现在是说没有需求了嘛？上次谈到这里，所以说请你们把它拨还给国产局啊。那做了吗？没有，还没做。但是刚刚田副局长也表示说，文化局目前没有意愿拨房拨地嘛。哦，那我想这个是，我想国防部会这样讲，是因为他请。国防部在103年的11月18号的一个函释解释说，可以由第三单位来拨房地。那现在台北市政委没有意愿再拨焕明新村的房地，那我就不知道说，那我要拨什么？这个不是这样哦，你们应该先把你们的部分拨回给国产署，那我们会请示长官，包括市长，是不是全部从国产署那边把房地都接过来？对，因为你们没有需求嘛，你应该先把这个还掉嘛。啊，我想我们是对房子没有公共需求。对啊，那你们不能这样解决啊。不是，有负担的部分不接收，然后现在没有负担的部分你要拿去。哦，不是，因为我们负担承担不起。对，承担不起也是一个理由啊，所以要校务会议赶快决定啊。那我们当初拨用的时候没有想到我们有这么大负担。有很多都是后来因为我执法，因为大家要求它变成一个文化景观嘛。因为我是觉得说，事实上，我想我跟副座谈过，我们某一部分我们是可以切出去，但是对焕明新村这一部分，事实上有一个比较折中的方式可以解决。啊，因为我刚刚讲过，焕明新村上面这块。以安全来讲，它是不安全的，而且上次文资审议委员也是让山坡地安全前提之下，以自然生态跟集体生活基于学校的后勤化为原则，是以山坡地安全前提之下，要来考虑这一部分的一个焕明新村的问题。好，那所以我会觉得说，如果说以安全有疑虑的话，你要我们全部收过来，那我没办法对我们学生安全有保障。所以我事实上是，我会觉得说，事实上有一个折中的办法，是不是考虑到说，不要让长竹山的负担再增加？啊，因为它本身已经很密集了，啊，消防车也进不了，这路也不安全。那是不是就是说考虑到，针对就像以前我们文化景观或文化资产适用的法令？甚至我跟总长报告过，哦，里面能够选取一些房子先来做规划，以后他可以用因应计划来排除，不是这样考量。就是说你现在的考量哈，因为没有专业的标准，我没有办法回答你，到底哪些要留，哪些巷道太窄，这都不是因应计划可以帮你解决的问题。那如果今天有一个规划的话，才有办法谈。那学校也没有这样的规划。好，我们学校目前规划上面出来，但是因为我刚刚讲过，事实上我是希望就是说，事实上有些历史的脉络，不见得是要把全部房子保留下，你可以当做比如说社会影像保存，或是立碑记事的方式来保存它的历史意义。好，那这些房子，我当然如果说它有某些屋况良好的房子。哦，我们可以考虑保留下来它，但是如果要全部保留，我们学校承担不起。跟主席报告哈，那个这个
部分哈，其实是要分两个层次。其实划定文化景观，我们已经经过文字委员会审议通过。那我们这个部分就分两个部分处理，一个是等会请先让委员先确认他的登录理由，我们进行公告登录理由。那登录理由部分先做确认，进行公告的程序。另外一个是保存原则。当然，保存原则今天国防部甚至台科大对于后端的后续的管理是一个管理权跟一个使用权的这些的处理。那这个部分会比较影响到保存原则的这个部分。那这部分我们先切割两个部分来做讨论。那提醒大会，不知道这个部分可不可以先想做处理？如果同意的话，那我们先确认登录理由。那登录理由确认之后，这个部分的细节，那保存原则其实也是一个大方向的保存啦。其实文化景观它没有这么刚性的限制跟谈论说不能有一些的处理或者一些拆除行为，其实是在一个文化形貌上的处理。我想说，不论是国防部或者是台科大，这个部分的细节其实我们也陆续讨论过很多次。其实如果还有疑虑，其实我们可以后续再做讨论。那我觉得是提醒大会上的建议。以上。好，来，看看各位委员有什么建议。没有。来，我想文字上可不可以调整一下哈？那个登录的理由，登录人再把它修一下。比如说第一点那个什么，进出台北盆地之贸易要道是不是交通要道，要一般性一点。就后面那个，除了为防止安溪移民，那个时候移民大概安溪人很多了，我再试着改一下，就是大陆闽南移民，就比较一般性一点。第三点就是哦，第三哈，花圃，中文第三。政府迁台以后，因为蟾蜍山的区位跟地形的因素具有战略位置，是个蟾蜍山，它是因为有这个地形跟这个区位，它刚好是在南边这个遥控这个台湾海峡，所以它才有气候，所以把它的地形跟这个就是建议这几点。好，谢谢，再见。我有一个建议，是第一点。第一点啊，这个蟾蜍山位于台北盆地南线，早期为这个景美的，我们现在叫景美，国际名不叫景美，叫建尾，建就是木字旁一个建造的建，尾巴的尾，建尾啊，就是台语嘛，后来才改。所以我想，你既然谈到古地名嘛，那就是要还是用古地名叫做建尾，然后括号景美，这样嘛比较好。对，就括号景美，因为现在人不晓得它是。其他委员针对这个登录理由来讲，好，同样是在第一点哈，因为这里头写到说在该地区设置械署，其实它的公馆来由主要应该是来自于主管，虽然网络上也有这样子的说法了哈，可是目前当然没有办法得到确定，就是设立就是官府的械署，其实这个部分是没有根据的，所以我想是不是就是以主管就可以了，是课税的主管。这个大概是一般在历史学者上面可以肯定的部分哈，这是第一个。然后再来就是第三点哈，就花很长的时间在讲说，韩战爆发后，然后是这个美军十三航空队设立台北通讯站，但是台北通讯站其实不在我们文化景观的范围里头。但这个台北通讯站的确很重要，而且现在可能还有一些建筑是留存下来。
这样的范围已经决定了，如果不在这里头的话，也许不必写这个。要不然的话，就是我们应该在针对台北通讯站是不是有留下建筑这件事情再做一个确认。因为像现在台大校园里头，在这个位置里头的确是还留有一些早期的建筑，像包括像教堂那样子形式的建筑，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其实要考虑一下。谢谢。其他人没有？如果没有的话，我们照刚才这样的建议，就是说这个登录的理由，按照这样修订、修正了以后来确认通过，好不好？那至于这个刚才提到的这个保存跟管理的原则，那我想就是说，这个还是得赶快定案。但是刚才这样听，应该就是说，这个台科大土地是不放，那但是呢，房子没办法管。这个文化景观最好不要登录，那问题是已经确定要登录了，所以但是这个军方呢，这个眷舍不在，那也觉得无力。可是未来这个保存跟这个管理的原则还是得确认，所以我建议就是说，我们下一次会议呢提出来做这个讨论跟确认。但是在这个过程呢，其实文化局不妨给台科大，我想它主要的部分嘛，除非你土地释放出去，我看刚刚听总务长讲的，大概也不易释放嘛。那但是这样的积极性是不够的，好，那因为已经确认它这个文化景观的登录了，那要这块土地，那就要负起责任。你有很多的困难，但是文化局也有很大的困难。所以给他一些正面积极的，不能说指导，那就是建议未来这个保存跟这个原则，那让他去跟这些军方的代表来提这些方案，好吧？那我们下一次就提出来做讨论，这是第一个哈。由这个案子我倒是引发，就是说我们这样的专业的一直很认真的审议，那后续如果碰到这样的一个相关的这些单位在做这些维护或者是运作管理上面，如果说都有它的困难，那尤其公家机关又是消极应对的时候，这个麻烦我们要请这个文化局，就针对这个委员会已经审定在台北市市内，不管是古迹，不管是历史建筑，或者是其他相关的这些部分，就针对去 review 一下他执行不力的部分啊，你除了要督导管理之外呢，主动的发布。我想未来台科大针对这个部分，他应该会很爱惜羽毛，那也释掉总务长的压力。总务长可能对上也不敢讲，对下也不敢负，但是呢又卡着总务长的职务，这个很为难，对不对？就是但积极性要高，因为我听你这样讲啊，你这样干得很难过，这个很为难，好，那但是现在要以台科大的名誉来做这个交换，这也挺违，这好像看起来无关，但是职责上都有缺失了。所以我想说这两点，我想就是说请文化局来续办，给台科大跟这个军方一些积极性的一个建议，好，对未来的这些保存跟管理，啊，对过去的案例，我们来主动的来解释。那不行的部分，有违失的部分，除了我们自己在行政机关、主管机关能管理，对外主动发布，来诉诸这个公民社会的力量，好不好？好，那么我这个案子这样子。不好意思，我看到，因为我刚刚看到这个你办第一点有关于登录理由跟依据没有问题，第二点你写的是文化景观建议保存及管理原则，是两样东西。那你们现在一。二三，这个都是范围，都讲范围，到底管理原则是什么？没有写，这个是不是我想他是请教康老师哦，让你们理一下，好，我到底哪些原则呢？我想，何况你的标题跟你们内容好像不太一致，不好意思。这个还有机会，下一次会议的时候出来。来，请。空军司令部啊，这边补充报告一点，跟主席报告各位委员，就是我们上次的保存管理原则里面，在军事管制区的。军事管制区的八五三里面有一段是说，属于军事开发计划的建物的新增建、改建、修建不受保存管理原则限制。那在这次的这个
资料里面，我们看到这一段好像整个删除了。那我们都说删除的原因是因为可以由第一款、第二款来做喊话，还是有其他的考量？那这部分我们可能会后再跟部座这边再做讨论跟请教。哦，我们也希望说这个部分是可以再把一个文字，譬如说属军事开发计划得办理军事设施增建、改建、修建及拆除，因为上一次会里面最大的争议就是说不受保存及管理原则限制这个明文是不是很明确的去做一个禁止的限制规定。那我们希望可以做一个比较正面的表示，说我们可以办理军事的设施的新建、增建、改建、修建及拆除。那当然相关的轴线还有送审的计划，我们都会按照局里面的决定来确认执行。谢谢。我觉得啊，那个，我一直对台湾的文化景观都很意见啊。那我想这次的这个基地啊，我觉得蛮好的一个文化景观的一个管理的一个地方啊，就是一个山哈、啊，那个这个山是张米山啊，所以这个人物理由啊。我觉得应该更清楚啊。第一，我因为中午我怎么改，我可能就不知道，可能其他委员啊。第一项是，这个是台北盆地的南缘，就是一个都是山有关系了啊。第二项是因为这个山跟农业研发有关系啊。第三个，因为这个山，所以那个重要战略的价值啊，都是山有关系。这个部分应该要前面出来，我强调。那第四个，因为这个军事基地的关系哈，山路的建村啊，就是山边的建村这样子特色啊。那第五的话，就是这个山的那个绿脉啊，绿的一个自然的脉络，我想都有这个山的关系啊，山跟那个文化的关系哈，更强那个加强比较好，我觉得。现在能改吗？现在如果不能改，我们这个会后改完给委员做确认，好不好？到委员的几点建议，每一个点要修改的特色重点把它列出来，再给委员做确认，好不好？好，来请。委员好，军备局这边报告，军备局这边配合我们刚刚空军司令部跟作战指挥部的意见。那另外想要补充询问一下，就是文化局后续是否会针对文化景观范围内的都市计划使用分区办理专案变更，或者是带通盘检讨，谢谢。这个部分我们文化景观划定其实不涉及土地使用变更，我们不会再去办理都市计划变更相关的程序。但是程序上，他们如果有需求，有需求，他们自己去讲讲，哎，你的专业送。我们如果有需求，就是会议上再提出来，还是说？上次跟嘴报告，上次有讨论过，为什么刚刚强调说，台科大那边如果有一个计划出来，我们帮忙讨论，然后该送的我们会帮忙送。哦，那上次都发局其实也有在讨论中，让总长知道。那后来也一直想要帮忙，说后续进行怎么样，所以我们还是在那个计划里面谈。是。反正我们会给一些正面积极的建议吧。那就文化局也许可以把相关的这些单位把它找来一起谈一下，好不好？好，来请。主席、各位委员，大家好，这边是提报人。那可以看一下那个保存原则的第四点吗？因为刚刚主席已经才是说我们下一次再来讨论保存原则，那这个部分只是想说明一下，就是说因为蟾蜍山文化景观从2014年的七月份到现在已经指定经过两年了，可是还没有迟没有公告。那刚刚其实中校这边跟学校这边在讨论的比较是后续怎么让保存能够变得更好的这件事情，以及现在遭遇到的困难。那他们刚刚在讨论的部分比较是第四点，就国防部列管及非列管眷村建筑物的这个部分。那这部分其实保存原则里面是提到说，这部分有其历史意义，以保留聚落空间纹理为原则，那建筑物内部可再做弹性的规划。所以其实这跟刚刚台科大还有军方在讨论的其实是两个层面的问题。
就我们现在其实保存原则的部分应该是说这个聚落还有整个文化景观的保存的方向是什么，那至于要怎么做得更好的这件事情，当然未来还有一个很长的路要走，所以我是建议说已经经过两年的一个审议，那就是这个部分既然跟我们保存原则内容其实是没有汉格的话，是不是今天委员能够在此就是针对保存原则进行讨论，而不是先针对要怎么把保存做得更好，这个东西可能要后续的资源的挹注才有办法去经过更多的沟通跟讨论才有办法来完成。没关系，我们不差这个一个会议嘛，就是说因为现在如果说未来有实质上的困难，大家刚才也听到你今天贸然去做决定，未来完成是一个不可行的话，也没办法。我想这个应该还是照原来的，我们这个文化局来做协助，以后在下一次会议来做正式的这个保存的这些原则或管理的原则来做确认，好不好？好，其他如果没有意见的话，我们就登录的理由今天先这样的修订确认。但是刚才这个学路先二委员的建议部分，我想还是要书面给委员来做确认，以后我们下一次的会议记录在做这个确认的时候可以给来看一下，好不好？好，我们原则上这个登录理由就这样通过。其他有没有临时动议的？我今天按照这地方了，对不对？如果没有，我们谢谢大家，好吧？谢谢各位委员。